我们的棚布全自动拼接设备采用先进的自动化技术，可以快速精准地完成棚布的拼接。相比传统的手动拼接方式，我们的设备可以大大提高制作效率，减少人为因素的误差，让你的棚布制作更加简单高效。我们的棚布全自动拼接设备有以下几个优点：一、自动化程度高，设备可以自动识别棚布的尺寸和图案，自动进行精确的拼接，省去了繁琐的人工操作。二、精确度高，我们采用高精度传感器和先进的控制算法，确保拼接后的棚布尺寸精确，图案完整，满足你的制作需求。三、速度快，我们的设备可以同时进行多幅棚布的拼接，大大提高了制作效率，缩短了生产周期，让你的制作更加省时。四、操作简便，我们的设备采用人机交互界面，操作简单易懂，无需专业技术人员，普通工人即可完成操作，让你的使用更加轻松。五、适用范围广，我们的棚布全自动拼接设备适用于各种棚布的拼接，无论是防水棚布、广告布还是帆布的，都能轻松应对，让你的制作更加灵活多样。选择我们的棚布全自动拼接设备，让你的棚布制作更加高效精准，为您的企业带来更高的生产效益。我们期待与您的合作，共创美好未来。